盘点10个人气苗族节日。第10，走亲节，燃彩弹祭路桥，祈福求子，走亲走亲，越走越亲。第9，6月6苗歌节，处处是歌场，人人是歌手，一起来开金嗓唱山歌吧。第8，古藏节，13年一遇的祭古节，有生之年若能遇到一次，千万不要错过。第7，芦笙节，上百只芦笙同时吹奏，姑娘们踏歌起舞，连续4、5天都不想回家。第6，赶秋节，吹芦笙打秋千，跟着秋老人一起去赶一场秋天的丰收。第5，龙舟节，清水江边千帆竞发，这是男人们的节日，这是好汉们的赛场。第4，4月8，上刀山下火海，纪念苗王，这是一场春天的盛会，一次纪念的狂欢。第3，姊妹节，千人采谷，万人空巷，姊妹饭里藏情书，一起相约古老的东方情人节。第2，花山节，穿着花衣跳花山，跳坡场上赛芦笙，花杆彩旗下邂逅最美的你。第1，苗年，苗族人自己的新年，你想看的这里都有。苗乡是个好地方，九妹等你来哦。